这块还有个大湖，在做他的思想工作吧，颠沛流离一下。大家好啊，延平 Mrs， 今天是一个录屏的分享啊，是一个规划我2024年秋天自驾线路的这么一个过程因为我刚才就是对着电脑画不同的路线嘛，然后规划这次行程。所以我觉得也可以把这个过程记录一下。首先说一下交通工具，我就是会用我那个自己 DIY 手搓的这个皮卡房车，正好也测试一下长途的一个旅行。时间的话就两周多。因为也是隔了有一个11的假期，然后这次就不带孩子了，因为一带孩子估计路上全在照顾小朋友了，也没有什么心思去玩。然后会是一个环线，因为我现在那个车在北京嘛，而且其实2周多的时间本来也不算长。如果说把这个车托运走的话，我那车又是一个很高的车，可能需要单独的一个板车来回托运，都会增加很多成本和不确定性。所以这次我们就是一个环线的自驾，开着车从北京出发，从北京结束。整体的一个思路就是我一贯出去自驾玩的一个思路就是，我还是比较喜欢去一些小众的非主流的小地方去看一下，然后这样我觉得会有这种旅行感和不确定性在，会更好玩一点。所以呢，就说回来线路，2个月之前呢，我是想利用这个假期深度游一下山西，但是呢，这次也不能说防不胜防嘛，就是突然黑神话就火了，黑神话一火，已经把这个山西文旅推到了一个风口浪尖的位置了。现在你没有到中秋假期和11假期，都已经是很多人在景区了，所以11的时候更是会水泄不通嘛，所以就忍痛割爱啊，就这次假期就不敢以山西作为主要目的地了。然后呢，从北京出发，其实东北是一条线，但东北也有一个问题，就是确实太大了，而且地势很平坦。你像距离从北京到哈尔滨，你像即使不开到哈尔滨，比如说长春，基本上单程也要1000多公里，往返2000多公里。而且呢，你看东北的平原，或者说你要开到山林里面，前面要经过很多的这种平原。我觉得会景色或者说路上的这个多样性会少一些。所以东北这条线呢，我更希望说是预留更长的时间，比如说走长白山啊，对吧？长白山、大小兴安岭，有些林区的过程，或者是在北边漠河怎么着的，根河那边比较冷的地方，那个就是肯定时间要以月计算了。所以这次肯定东北这条我也是没有考虑。然后呢下一个方向我考虑过河南，因为河南离北京也不算远嘛。你比如说河南的我先导到郑州啊，郑州你看这是700公里，到最南边的信阳估计也就不到1000公里。然后河南我为什么感兴趣呢？就是首先河南它是中原人口比较密集的省份，而且历史很悠久，很多博物馆景区我觉得是可以去挖掘一下逛一逛的。但是呢 Carrie 对这一条线路不太满意，他的潜意识或者说很多人的潜意识可能觉得河南中原包括这个东西没有贬义，河南山东就鲁西南这些，包括河北，我老家就河北嘛，就这种中原地区就是感觉很农耕，就是你说旅游吧，你可能你自驾，你去什么内蒙自驾、新疆西藏自驾，这个是感觉大家比较认同的。但是你说你去河南自驾一圈会更单调一些，所以那我既然拉着他出行，我肯定要考虑他的感受嘛。但是我还是倾向于说是经过一点河南，因为河南确实我觉得景色还是比较好的，无论是挨着山西的这个南太行，还是可能挨着湖北大别山这边的这个山区，其实都是可以去逛一逛的，我觉得。然后呢，那我就想
如果不往这边，不往东北，那其实就西边。西边又不去山西，那可能的一个路线就是刚才我想到的一个路线，发出来让大家一块儿去看一看，或者说我也在进一步理一下我自己的思路。那往西呢，我刚才也搜了一些线路，然后我搜到这个地儿了，就巴彦淖尔。巴彦淖尔它主要是河套这边。河套的话，其实因为大家潜意识会觉得你看啊，宁夏、甘肃陕西这边是比较干燥的黄土高坡啊，但实际上河套你看它实际上阴山山脉的，无论是包头这边还是巴彦淖尔这边，包括你挨着这个银川这边，它其实是你看地图上就能看到很多绿色，环境是还不错的，所以我会觉得说可能塞上江南的这种感觉吧，也可以去逛一逛。但是呢，刚才我规划了一下，线路可能有点长，我先画出来让大家看一下。最远的地方银川，然后我的出发地是北京，终点也是北京。巴彦淖尔，巴彦淖尔在银川之前，西安完了是，对吧？如果说从西安这边，它其实有2条线路，一个是从运城这边，这应该是运城对吧？运城盆地。从运城、临汾、太原，还有一条就是从太行山南边，也就是因为我比较想去河南这边走一走，那就是再加一个焦作。这么着的话呢，相当于是彻底把山西给绕过去了。所以我觉得这条线如果是在11前后的话，应该人没有那么多啊，这是我的一个预计。但现在呢，比较大的一个问题就是这个路程是比较远的，3000公里，3000公里还不算说可能沿路会去一些景区，会去一些小的岔路，去看一看不一样的风景。那所以这么着的话，整个线路下来，我估计要3000大几百公里。对于一个10几天的旅行来说，我觉得有点长，可能很多的时间会花在路上。删减的话呢，这一块我又是想经过的。所以我觉得能再调整的地方呢，可能是可以从这条线下来。那可能这次去不了巴彦淖尔，河套这边可能去不了，银川啊、中卫这边其实还有那个阿拉善嘛，阿拉善英雄会是11期间，但确实我算了一下车程也很难赶上。这边呢我就暂时取消。所以调整了一下，不去巴彦淖尔，不去宁夏这边的话，距离会2600。那如果说不去西安，正好从山西西边这边，我看看啊，鄂尔多斯土豪的地方，榆林也是，这个全是2个能源的，一个煤一个石油，这2个地儿，但应该这全是沙漠吧？榆林和鄂尔多斯有没有什么景区啊？不往西安走，那就是三门峡。吕梁三门峡，三门峡是有水电站吧？而且是太行山南边这一块。这个距离2300，吕梁的话，在这边看看，霍州、黄河，这是哪儿？波克托县、整个尔旗、晋陕大峡谷，这块是不是会有东西啊？整个尔旗，我试一下。在吕梁的前面，这个线路2300公里，10几天，这个我觉得距离倒差不多，还是从北京的西北延庆这边往张家口，然后这边乌兰察布，呼和浩特，那到不了包头这边了。呼和浩特完以后就往南。其实这些线啊，我都没有仔细搜，每个地方我都会搜一搜，提前了解一下当地的一些风土人情、历史、好吃的、吃喝玩乐这些。沿着山西的太行山西路到运城之后呢，其实就有2个选择。如果说人少的话，可以从这条线走，运城、临汾、太原、阳泉、石家庄。如果说从河南的话，那就是现在标记的这样。三门峡，对吧？这种地儿我觉得应该都还可以逛一逛的。洛阳，对吧？洛阳也是历史还不错。焦作这边云台山，这个太行山南边应该也不错。
安阳历史，邯郸也是历史比较悠久。邢台我没去过，石家庄我也没去过，可以正好顺路经过一下。保定，就这么着从北京西南再回来，这一条线路我觉得2400公里加上一些走动的，加上一些支线，我觉得应该是2700-800吧。对，基本的路线是这样。我也会再细化一下这些路线，比如说你看我可能会在宣化、下花园这些地方停一下，而不一定会在张家口的市区，因为你像宣化它历史就比较悠久，就是以前是比张家口规格还高的。下花园这地儿呢，它以前是有矿，但现在也是矿产这个枯竭了，现在可能也不太好过。就这种奇奇怪怪的地儿，我还比较愿意停去看看。张家口呼兰察布呢，这块还有个大湖，岱海是什么？我先标记一下。对，呼和浩特这些应该内蒙很多地方的吃的，呼和浩特都可以吃到。口托县，这实话说这些地方我没去过，都不太了解。但是吧，这些县都没听说过，我觉得 Carrie 他不一定能接受啊，可能对他来说都有点太偏了。也是到时候再做他的思想工作吧，就是看要不要跟我颠沛流离一下。然后吕梁应该就全是山沟沟，人口300多万，也不小。西县是吧？是读西吧？就是那个小天山啊。所以这条线路还是会经过一些这个《西游记》古建的。运城、三门峡，这叫渑池吧？是不是叫渑啊？好像叫渑。对吧？渑池好像历史上学过。洛阳、济源、焦作，就不经过郑州了。郑州大城市嘛，大城市有大城市的好，但是大城市就是太像城市了。我觉得既然旅游就去点小地方吧。新乡这个城市吧，改名给改毁了。它以前什么平原啊，包括再老一点叫什么来着？对，它以前霍家也叫霍家，但是你改名吧，你就感觉它很拉，但实际上它经济人口在河南都还算靠前的。鹤壁对吧？你看鹤壁这个绿的又有山，应该也还不错。就大概这条线路了。我后续也会把沿途的一些地方也都做一些功课，对当地的吃啊、风土人情有一个基本的了解，玩起来可能也会更高效一些。对，然后这个就是现在2024年秋季自驾线路的第1期，大概有一个思路，之后也会分享实际的一个出行的经历感受，然后包括对这些沿途线路比较了解的朋友，也可以评论区里面留言，尤其是本地人的一些意见看法我觉得会更有价值。苍蝇小馆啊，一些小众的景点，我可以去逛一逛，感受一下。欢迎大家订阅关注，谢谢，拜拜。